每逢像每逢那个母亲节啊，他会送花，送一束花也蛮开心的，因为毕竟是女儿送的，送花送的比较多，经常会送花。然后去年的母亲节是给他买了一瓶香水，虽然送买的东西钱不多，但是我总抱怨，哎呦，不要花这个冤枉钱了。他很开心啊，一边嘴上说着说，哎呀，又乱花钱，但是实际上能看得出来，他眼睛是在笑的。今年现在还在筹划着，说想去看要不要带他去做一个身体检查。这个其实也是我们两个经常会争论的一个问题，妇科类的检查，他觉得麻烦，不想去做，然后以至于到后来就是。等到发现生病的时候已经比较严重了，到医院去我立马就做了全检，全切除，真的就有点生气吧，但是我觉得更多的是自责，然后觉得为什么自己当时没有再坚持一下。他现在精神还蛮好的，然后也现在也比较在注意这个保养啊、运动啊这方面。我也想劝劝大家，尽管做这个检查，做妇科检查这一块有点麻烦，有点不舒服，但是为了健康，还是应该多做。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《万家灯火》，我是国粹。今天呢，我们继续母亲节特别节目，送给母亲的健康大礼。刚刚啊，我们看了一段 VCR 当中的这个母女啊，两个人一起打太极，一起做按摩，一看呢，就是对于这个健康啊，还是非常非常了解，非常非常在意的。那么我们首先呢，就把这对母女请上来，看看他们对于健康还有哪些要了解的。我们掌声有请。主持人好，阿姨你好，女儿好啊！刚刚我们在微信当中看到你们啊，一起打太极，一起做按摩，一看就是对健康还是非常非常注意的哈。女儿，你有没有什么心愿？觉得妈妈在健康方面还有哪些要注意的、要加强的？可能是前面讲的时候也已经讲过了。嗯，我们两个最经常争论的一个话题还是关于健康检查。健康检查，为什么这么在意健康检查呢？因为之前妈妈她去做健康检查的时候，经常是可能会查一些大家可能觉得比较重要的项目，比如说抽血啊，看一下心电图啊。嗯。但是，一到一些专项的检查，比如说妇科检查的时候，她就嫌麻烦，就不去了。哦。然后，直到后来身体出现问题，嗯，到做手术的这么一个程度。是。那之前是不是也有劝过妈妈？之前他每次去检查的时候，我都会跟他说，既然你检查都去了嘛，那就把所有的项目都仔细的做一遍。嗯，但是他有时候就是不听，然后我不可能他每次检查我都陪他去嘛，是，所以我自己心里也挺自责的，就是当时应该陪他过去，然后盯着他把每个项目都做完。是的，妈妈为什么不愿意去呢？第一个怕麻烦，嗯，身上主要的检查都没什么问题嘛，就把这个就忽略了，就想着也没，其实也没什么事儿。对，就是这个事。直到最后突然出现状况的时候再去检查，就要做手术了，然后就后悔来不及了。其实早要是做检查，可能就不会到最后要做手术这个阶段了哈。对，看来这个检查还是非常重要的。那女儿的心愿在母亲节，当然就是让母亲好好的做健康检查，对不对？对的，陪她去妇科检查哈，要陪她去。好的，你的心愿一定要帮你完成。好的，那你先到下面休息一下，我们接着跟母亲来聊聊到底该怎么检查啊。好的，那么接下来呢，就请出我们今天的嘉宾，女性朋友们的男闺蜜，著名的妇科专家郑瑞，瑞博士，掌声有请。瑞博士好。瑞博士你好。你好。请坐。观众朋友大家好。瑞博士，刚刚您听到了我们这位妈妈，她刚刚说了，就是不太愿意去做妇科检查，觉得又麻烦，然后检查了其他的又没什么事儿，就懒得去了。您是不是在临床上经常碰到这样的女性？可以说叫普遍现象。嗯，咱们中国女性啊，不知道是为什么啊，特别逃避做妇科检查。我想可能分析了一下，也可能这么多年的这个封建传统，觉得这个妇科看起来很尴尬，第二个呢，我也觉得可能是咱们中国的教育，对女性的健康这方面的一些知识呢，普及率不够，普及的还不够，大家不够了解，她就不了解它的重要性，对，啊，其实女人这一块儿，在女性健康、生殖健康和乳腺健康这块儿，
确实太重要了。所以有时候大家就忽略了。瑞博士，我有一个疑问哈，你看咱们像做一些身体检查的时候，比如说我们有抽血化验的啊，做心电图的，做这个比如说胸透的一些这种，为什么这个妇科检查要单另画出来？跟女性的一些生理构造是不是有一些关系？对的，您说对了，因为女人呢、跟男人是有很大的区别的。嗯，我把它叫做女人大不同。嗯，有哪些不同呢？我们看看。好的。啊，女人呢，第一个在构造不一样嘛。嗯。有乳房嘛，有子宫嘛，有卵巢嘛，有阴道嘛，这是构造不一样。既然是有这个器官，它就一定会生病的。嗯。所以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，女性有生理现象，比如说要有月经。嗯。要生孩子，所以内分泌、月经也不一样。第三个呢，就是女性的这个她的这个生理现象这个过程中呢，它变化特别快。嗯，从幼儿啊，到儿童期，到青春期，到育龄期，到更年期，到老年期啊，嗯，它完全不同，哎，波动特别大。嗯，所以这么长的时间里，你不去关爱你的子宫、生殖系统啊，包括乳房的话呢，嗯，也许它就会给你产生一些病变。嗯，啊，所以呢，我们一定要把我们的生殖系统看成跟我们其他器官一样重要的位置。嗯啊，那么我们看看女性的生殖系统呢，其实我们把它分成啊内生殖系统和外生殖系统，但是主要还是内生殖系统，比如说子宫、卵巢还有阴道，这是内生殖系统啊。那么另外一个不同的地方就是乳房。嗯，这两个器官呢啊，生殖系统也好，乳房也好，因为它要喂奶要生孩子，嗯，所以在这个过程中呢病变特别多，嗯，而且是严重威胁女性健康的病变。嗯啊，所以呢我们来认识一下侧面啊。那么这个女性的侧面我们看到了，这就是子宫。嗯，它其实它是个梨形的。嗯，那么这是朝前倾的，叫前位子宫，还有一些朋友是朝后位的。嗯啊，然后下面这是女性的阴道。那我们今天重点要认识什么呢？我们要讲一个女人的特别重要的地方，叫女人的第二张脸。第二张脸。对。哦，您知道在哪吗？子宫。我知道在宫颈。为什么这么说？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这张脸再难看也死不了吧。嗯，大不了出门把别人吓死，但是这张脸出问题，嗯，要女人的命。世界上每分钟就有一个人得宫颈癌。哎呦。啊，而且呢这个宫颈出问题以后影响怀孕，影响性生活啊，所以它特别重要。嗯，既然这么重要，你们了解它长得啥样吗？不知道，可能不太清楚，是吧？估计也没见过。我可能一大早起来没机会见。我可能一大早起来一照镜子，哇，今天宫颈气色还挺不错。所以没见过，那给你们见一下。好啊，它就在这个位置，就这个位置。嗯，在阴道的尽头，子宫的下段有个粉红色光滑、富有弹性这么一个地方。嗯，那当然，妇科医生做检查的时候可以摸得到它。嗯啊，甚至同房的时候，有时候也可以碰到它。啊，那它就是这样的。那中间还有个小孔，嗯，那小孔是干什么的呢？它中间这个小孔是干什么？这第一个月经从那出来、嗯、流出来，第二个精子从那钻进去，哦，关键是第三个，嗯，咱们多数人是从这孔里钻出来的，哦，这就是生命的通道嘛，这叫生命之门嘛，哦、嗯，除了剖腹产例外，嗯，啊，那么有人说奇怪，这么小个孔，头这么大，怎么钻得出来呢？对呀、啊，因为它有弹性，嗯，生了小孩以后就变成一条线，嗯。啊，没生小孩是一个孔，生完小孩就变成一条线。嗯，所以医生一看这个人子宫颈的样子，就知道他生过孩子没有。啊，可能大家又会想，哎、这个子宫颈这么小，头这么大，把它扩到这么大，不痛死了？嗯，但是为什么没痛死啊？阿姨说有伸缩性吗？哎，收缩性是一方面。生的时候可能没痛死，但也痛得差不多了。但是那种痛，其实生孩子痛、其实主要是子宫痛，哦，子宫收缩痛、痉挛痛。嗯，真正的宫颈是不痛的。为什么不痛呢？就是它没有这个神经，是吧？哎，对了，上帝造人的时候就怕女人的这个分娩太痛苦，嗯，所以呢怜悯女人，就让女人的宫颈啊没长痛觉神经。哎呦，所以拿个招去扎它也好，拿个针去插它也好，嗯，没感觉。嗯，啊，你别说，我今天宫颈很痛，我回家休息休息。嗯啊，那么一点不痛，嗯，正因为不痛造成了一个严重后果。嗯，大家知道什么后果吧？就是她生病的时候，对，女人也没有感觉，没有任何感觉，因为没有症状嘛。没错，嗯。所以为什么好多女人死于宫颈癌？她是往往是出血了，或者疼痛了，那一定是转移到其他地方了，嗯，她才来看病。是，所以这就晚了。嗯、所以正是因为宫颈没有痛觉神经，所以女人一定要定期检查。
那么我们下面先说说啊，乳癌吧。嗯，好。这是头号杀手。嗯。啊，那么特别是在城市女性里面，现在这个癌啊直线上升。嗯。每年也接近10%-15%的比例在增加。哎呦。哪些城市最多呢？嗯。像中国的上海、北京、广州。都专挑大城市。对。嗯。越现代化的城市，越时尚的城市。嗯。啊。它的这个发病率越高，这个是不是也跟大城市的生活习惯压力大有关？对了，您说对了，这个现在认为乳腺癌就跟生活方式有关，嗯，就是个文明病，嗯，越现代化的生活方式越容易导致乳腺癌，嗯，那么乳房它很容易生病，为什么生病呢？西医认为呢，跟荷尔蒙有关系，特别跟雌性荷尔蒙有关系，雌性荷尔蒙下降的时候啊，人呢就容易衰老，嗯，但是雌性荷尔蒙太高也不好。你听说有句话叫红颜薄命吗？嗯，为什么红颜薄命呢？我认为就是因为荷尔蒙太高，嗯，所以它容易得子宫内膜癌，容易得乳腺癌，哦，子宫肌瘤、卵巢囊肿都跟它有关，嗯，啊，所以有时候长个5大3粗也不一定是坏事，哦，是啊。那么，正因为荷尔蒙的失调，嗯，啊，导致了乳腺反复受到各种刺激，它容易生病，嗯，这是西医认为的。那中医认为是什么关系呢？中医认为是情绪引起了咱们的经络不通畅，哦，特别是肝经不畅，嗯，大家知道这个肝气郁结是吧？嗯，啊，就是因为情绪引起的肝经啊堵塞。嗯，那么哪些人容易得乳腺癌呢？我们现在发现有以下几种，嗯，啊，确实跟乳腺癌有关。嗯，那第一条呢就是情绪。情绪，不知道我们大姐你平时的心情，比如说你心情不好的时候，你乳房是不是感觉到不舒适呢？对，会有这种现象，会胀。会胀痛是吧？对，嗯，啊，比如最近压力大了，嗯，情绪不好了，工作压力，这个忙碌的时候啊，或者是跟家人有什么不开心的时候，你是不是觉得乳房就有点不舒服？对，对不对？我一般不发火啊，嗯，其实属于那种有一点郁闷的那种感觉啊，哦，憋在有事憋在心里，哎，对，会有这种感觉，嗯，其实你把它发出来了还好点，还好，对，哎，最怕的是闷在心里，是啊。那第二条呢？我们现在发现跟月经过早有关系，嗯。那么不管是月经过早还是月经太晚结束，哦，都跟什么有关呢？荷尔蒙，都跟荷尔蒙有关。嗯啊，那么一个女性这一生中啊，乳房受雌激素的刺激的时间越长，嗯，越容易得乳腺癌。哦，那怎么能够把时间缩短呢？嗯，最好的方法，生孩子。哦，怀孕，喂奶。嗯，因为怀孕的时候雌激素就降下来了，哦，孕激素升上去了。嗯啊，喂奶的时候呢，泌乳素升上去了，嗯，雌激素也是降下来的，嗯，相对来说水平比较低。你比如说怀孕到生孩子到喂奶这段时间，大概的时间接近2年吧。对。那你的乳房受到雌激素的刺激，就这2年相对来说是少的。哦。那如果再多生几个呢？那等于是多生几个孩子，就是患乳腺癌的几率就会下降很多。没错。那么还有一个就是滥用激素的人容易得乳腺癌，嗯，那么也是雌性激素。哦。我为什么刚才说到了？昨天的课程说到了，雌性激素啊，不能滥补，嗯，包括雌性激素的荷尔蒙疗法也要看情况，嗯，啊，一定要医生的个性化的定制才可以，嗯啊，那么还有呢，不结婚不生小孩，包括喂奶都是很重要的。另外呢，流产手术现在认为跟乳腺癌也有关系，嗯，啊，流产手术越多，乳腺癌的风险越高，嗯，啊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子宫在怀孕的时候，它在增长的时候，你发现乳房是不是也在增大？嗯，乳房增大啊，突然子宫里面的胎儿被做掉了，嗯，激素发生了剧烈的变化，激素剧烈变化对乳房有刺激，哦，啊，所以这是有风险的啊，嗯，那么另外一个事情呢，就是我认为现在更重要的一个事儿，嗯，就是基因，基因，也就是什么人更容易高发是吧？哎，刚才提到这些，大家相信生活中就会知道如何改善了，没错，但是就是做到这一点，你还不能保证自己脱离危险，嗯。因为它还是有可能长，嗯，对不对？那怎么办？那有人说我定期到医院体检行不行？嗯，这个乳腺癌啊，它有个特点，长得非常快，嗯，非常快，也可能几个月就长得这么大。哎呦，所以你一年一次体检就不错了。嗯，对。如果你一年去一次体检的话呢，有可能3个月已经长得这么大，已经晚了。啊，哎呦，那这个还挺难防的哈。对呀，那就得靠咱们自己平时要多检查检查。哎，没错。自己能检查出来吗？可以。嗯，怎么检查呀？那下面我要告诉大家女性的第一个健康习惯。好，这习惯养好了，嗯，有可能会让你啊不会因为乳腺癌丢掉性命，嗯，不说它不长，至少它长出来以后你早点发现，你至少切掉了有可能保住乳房
或者是保住性命。是，啊，在国外能够保住乳房的女性占80%，嗯，乳腺癌，中国是切掉80%。对，嗯，为什么？因为在发达国家，他们这个方面的教育非常多，嗯，所以女孩从十几岁就开始让她告诉她自检乳房。哦，啊，也就是要学会自检。嗯，啊，那个朋友太简单了，不就是自检吗？啊，跑回家就开始摸，但是呢，一会儿告诉我了，他说：“嗯，瑞博士，我乳房全是肿块。”啊，我说：“你怎么摸的？”嗯，他说：“我就这么捏的。”啊，错了。嗯，啊，咱们要学会正确方法。哦，啊，那么我下面要告诉大家乳房的正确的检测方法，我把它叫三指护胸。嗯，啊，检测啊之前一定要注意时间问题。嗯，什么时间最好呢？嗯。月经期应该是不行的。哎，对了，有人说半夜，嗯，啊，不是说这个时间，我说的是月经，就是月经干净了，周期一周左右，嗯，这个时间是最好的。嗯，月经前后乳房是肿胀的，摸不清楚。对。所以呢，不要在月经前后摸，这是时间问题啊。嗯。那地点呢？啊，就是不要在那个公众场所就行。啊，然后呢，时间地点定了以后，嗯，就开始检测。嗯。检测又分三个步骤。嗯。一看。二摸三挤，嗯，看是看什么呢？就是看看对着镜子嘛，啊，看看有没有凸起啊，嗯，有没有坑啊，有没有什么凹陷呢，啊？有，哦，还有一种情况叫橘皮征，你听说过吗？橘皮征就像咱们吃那个橘子啊，那个皮啊，嗯，啊，是粗糙的，对不对？嗯，有的乳腺癌表现就是个橘子皮那种表现，哦，所以你看到橘子皮一样的表现，你要小心乳腺癌。嗯，啊，这看，但是我认为看不是太重要，因为如果都有这些表现的话，嗯，那乳腺肯定长得已经很大了。哦，所以我关键是第二个步骤，嗯，摸应该怎么摸？摸，对了，我把它叫做三指护胸。嗯，三个手指来保护胸部。嗯，如何三指护胸？我今天要告诉各位了，嗯，啊，它的标准动作是啊，就是这样子啊，你可以跟着 我学一下，观众朋友啊，嗯，一个手放到脑后面，放到脑站着可以，哦，躺着也可以。嗯，这样有什么好处？胸大肌拉开了。嗯，啊，另外一个手四指并拢。用前面三个手指头的指腹来摸。嗯，啊，那位朋友说，老师，我小手指长得也有这么长。嗯，那就四指护胸也可以。然后呢，前面三个手指怎么摸呢？记住，嗯，不要捏。嗯，也不是这么滑动，而是用力的往下摁。按的啊。摁下去。嗯。摁下去有什么好处？下面骨头是硬的，是吧？嗯。平的，那中间有颗粒就可以摸得到。嗯。而且呢，要绕一下。哦，按了之后再揉一下，揉一下，嗯，而且要稍微用点劲儿，哦，啊，用点劲儿按下去揉一下，嗯，再换个位置按下去揉一下，嗯，再换个位置揉一下，再换个位置揉一下，嗯，把整个乳房整个检测一遍，嗯，那有的朋友会摸到一块一块一条条的东西，是吧？嗯，啊，那多半是胸大肌或者乳房里面的组织，哦，那没事儿，那有的朋友会摸到像小米啊撒了桌上以后一些小颗粒，嗯，就像米粒一样的东西，嗯，而且是一片片的，嗯，啊，那就是小叶增生，哦，乳腺增生了。还有一些朋友呢，会摸到一个肿块，嗯，我们刚才已经说了，如果摸到肿块，要判断良性和恶性呢，嗯，第一个就是边界光滑，嗯，良性；边界粗糙，恶性，嗯，滑得动，良性；滑不动就恶性，嗯。第三个长得慢，良性；长得快，很可能是恶性，嗯。啊，初步判断是这样的啊。但是还没有摸完，还得接着摸，把腋窝也摸一下。嗯，有没有疙瘩？有没有肿块？哎，有没有淋巴转移？腋窝怎么摸？也是这样摸，就这样摸就好了，哦，啊。腋窝比较容易，就是看看有没有一个颗粒。嗯，啊，有没有就一个肿块？如果这个肿块越长越大，你要特别小心。嗯，而且呢，一般都是单侧啊。嗯，乳腺一般很少一下两边都有肿块的。嗯，啊，结果那天那个朋友说，老师，我一边一个。嗯，那应该就不是了。那叫副乳，啊，那是软的啊。嗯，这就是乳腺的第二个方法，就是一看二摸了，是不是？嗯，三还得挤挤，嗯，挤挤乳头，嗯，看能不能挤出奶、脓、血水。哦，有异常分泌物的话，都要去医院检查。嗯，啊，那么这是一看二摸三挤，嗯，学会了吧？是的，嗯，这个方法非常重要。嗯，啊，因为这样的话有可能会早期发现颗粒，嗯，然后早点去医院，做更进一步检查。刚才说了半天，说了什么呢？上半身是吧？嗯，对。但是其实女人的下半身的问题更严重啊，嗯，宫颈癌。宫颈癌。对，我刚才说女人不是有两张脸吗？嗯。啊。第二张脸。大家对第二张脸可能没关心，为啥呢？你看，都认为自己不会得宫颈癌。嗯。其实宫颈癌恰恰啊，发生在任何年龄段。
一直到老都有可能。所以有的人说我才20岁不会得宫颈癌，有人说我都70-80岁了不会得宫颈癌，还有人说宫颈癌据说是那种性行为不检点的人才会得的，还有人说是我妇科检查没什么问题啊，医生给我看了说我宫颈很光滑啊，那到底会不会得宫颈癌呢？其实都有可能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宫颈癌其实啊，它早期是没有任何症状的，只能是依赖检查了吧？对，必须做一个特殊检查。嗯，像这个检查是看不到的。嗯，你不管去到上海也好，到我们南京的再好的医院，嗯，如果一个专家看了一下你的宫颈，就妇科检查的时候看了一下宫颈，嗯，就说你没宫颈癌，说你宫颈很光滑，那是对你不负责任。嗯，因为宫颈癌你知道要长多久吗？嗯，几十年。没错，接近10年。嗯，啊，短的可能5年，长的就是10年。嗯，它长得非常的慢，就像个草从幼苗从地底下冒出来一样的，没冒到地面之前谁也看不到。哦，所以肉眼看不到。嗯，你必须做一个特殊检查。做了没有？阿姨做过这种检查吗？没有，没做过是吧？我 好多女同胞都没做。嗯，老师快说说这个检查到底叫什么啊？简单的说，它叫细胞学检查。细胞学，什么叫细胞检查呢？就像地上有脏东西，地毯上有螨虫，嗯，咱们肉眼看不到，但是你把它扫下来，放到显微镜下去看，嗯，是不是可以看到了？对，好，相当是一回事儿。宫颈这样看不到，咱们刷点细胞下来，放到显微镜下去看，就有可能看到早期病变。哦，提前很久就发现，啊，那这个检查呢，你们做过吗？没有，没做过。还没听说过。观众朋友做过没有？有做过的吗？我估计也很少。哎呀，都没做过呀，太遗憾了。嗯，这个检查你看它的名字就叫做 TCT。 TCT 有听说过吗？没有。嗯，原来做过刮片吗？刮片可能做过是吧？嗯，但是遗憾的是刮片它的准确度非常差。嗯，你想拿个木片在宫颈一刮啊，就是这样刮，你想血肉模糊的刮下来了，你再去检查哪还看得到真正的早期病变，蛛丝马迹哪看得到啊？嗯，所以现在换成了刷子了，你看到没有？嗯，这小刷子是软的，你别担心它会痛，一点不痛。嗯，它的宫颈去刷一下，把最容易得癌的那个细胞给刷下来了。嗯，送到显微镜下去看，就可以看到，哦，这是有病变的问题啊，就可以看得到了。这个检查非常简单，没有痛苦，啊，价格也不贵，大概的就100多块钱。嗯，咱们中国的各大医院都可以做了。嗯。啊，老师，这个应该多长时间做一次？我们之前讲了，它的这个10年才能长好，是不是我们不需要做的特别勤？是这样的啊，嗯，我个人的建议啊，嗯，在30岁以前，嗯，就是有性行为到30岁之前呢，嗯，我建议是2到3年做一次。哦，因为这时候宫颈癌的发病率还是没有那么高，比较低。但是从30到50岁之间呢，嗯，我建议1年做一次。哦。在国外甚至要求半年做一次。嗯。那50岁到70岁以后。啊，可以3年左右做一次。嗯，啊，为什么要做到老？因为我发现宫颈癌到了老年的时候，发病率还是一样的高。嗯，所以咱们中国好多女同胞都认为绝经了以后不会得癌，那，嗯，是错的。绝经后刚好是高峰期。嗯，所以这时候更要小心。是。啊，所以这个检查一定要做。一定要做。啊，没有任何痛苦，嗯，啊。那么万一发现问题，你看，咱们就取块组织下来做活检，确定是宫颈癌了，大不了怎么样？切除。怎么切？做手术。如果是早期的话，宫颈癌它发展比较慢嘛。嗯。如果你头2年发现了，刚刚萌芽时候发现的话，不用切子宫的。激光。我们把它叫锥切，就像苹果烂个小眼，咱们把那点挖掉就行了嘛。啊。啊，就把那点挖掉就行了，叫锥切手术就行了嘛。嗯。啊，如果再晚点，有可能要切子宫，还要放疗化疗了。嗯。所以早点发现是最好的。嗯。也就是说，你发现没有？你只要坚持定期做 TCT 的话，你最严重的后果。不会超过这个锥切的。是的，嗯，锥切掉了，嗯，也不影响生命，嗯，也不影响，甚至还不影响怀孕，不影响生育。嗯，所以呢，这门诊都可以做，所以这个检查太重要了。你发现没有？嗯，对。那么这个切掉以后，你发现没有？这辈子真的不会得宫颈癌了，对不对？嗯。至少是早期发现了，就不会再发生梅艳芳、李媛媛那样的悲剧，对不对？嗯。所以我说了一句话：所有的宫颈癌去世的女人，可以这么说。都是死于无知。嗯，像梅艳芳、李媛媛，如果她早点知道这个事儿这么重要，她定期去检查了，会得宫颈癌晚期吗？她一定是很多年没去做 TCT 了。嗯，所以说，我说女人是因为无知而死亡，特别是说的就是这个 TCT。嗯，啊，这个检查呢，
他因为只需要花多久时间你知道吗？几分钟。六分钟的时间，上这个检查床到下这个床六分钟的时间，却可以保护你一生的健康。所以我把它叫做六分钟护一生。每年只花六分钟做一个 TCT 呵护你一生健康。所以你看到我这个动作没有？就是这个动作，刚才讲的是三指护胸对吧？这个动作叫六分钟护一生。在台湾这个活动叫六分钟护一生，由林志玲小姐代言。萧蔷小姐代言。然后在香港呢就是由莫文蔚小姐代言的啊。那中国大陆呢这个运动开展的不好。因为咱们中国大陆的女性啊现在普遍是关注什么呢？外表的时尚和美更多一些，而忽略了我们的健康更多啊。所以我想我们这么多年我们一直在中国大陆推广这个运动啊。那现在呢我们还有一个更好的事儿，就是我们有很多伙伴也加入到这个六分钟护一生这个运动里来了。我们希望呢有更多的爱心人士来推广六分钟护一生。让六分钟护一生这个运动在中国家喻户晓。是那么当然我想今天通过我们的电视机屏幕把我们的六分钟护一生 TCT 这个检测推荐给全国的女同胞啊，让中国更多的女性同胞去做 TCT， 让他们早期发现宫颈的病变，去远离这样的疾病，我认为这是非常有意义的事情。是的，啊，今天芮博士给咱们讲了这个女性做这个检查的一些重要信号，你看像乳腺癌呀、像宫颈癌呀这些东西，一定要提早的发现。对，所以说今天阿姨应该也学到了不少哈。嗯，好，我们再请这个女儿上来，看看她有什么收获好吗？好，好的，有请。刚刚听了芮老师的介绍，有没有一些收获？还有没有什么其他的疑问？收获真的是非常多。嗯，看来除了要带妈妈去医院检查之外，在家里自检才是最重要的。对，那么不光是妈妈要去，你也要去。对，你也要检查。对对对。妈妈这回以后是不是不要嫌麻烦，还是要去检查了？对对对，检查最重要。对，避免以后避免后患。对，而且你听了那么多，可能有点晕是吧？对。那你就记得一点，六分钟。你就记住这个动作就好了。哎，对对，这个动作。来，一起做一下好吗？就是好，这是三指护胸，这是六分钟护一生，对啊，记住 TCT 一年一次六分钟，六分钟包括 HPV 检测啊，那么每月三指护胸自检乳房一次，对，好不好？这两个习惯是不是很重要啊？很重要。好，把这个习惯养好了，咱们一起远离宫颈癌和乳腺癌这两大杀手，好吧？好的，好的，好，谢谢，好，谢谢。那么节目最后，芮老师是不是要给我们唱首歌了？要唱一首，好，好的。那我今天唱一首什么歌呢？因为我觉得女性的健康啊，女性朋友啊，真是让我们又欢喜，又让我们忧愁的，一群人。让你欢喜，让你对，因为一个女性她的健康出问题是全家的一个，悲剧。是的。所以呢，我唱一首《让我欢喜让我忧》，好不好？好的，好，掌声欢迎。爱到尽头，覆水难收，爱悠悠，恨悠悠。为何要到无法挽留才又想起你的温柔，给我关怀为我解忧，为我平添许多愁，在深夜无尽等候，独自泪流，独自忍受。多想说声我真的爱你，多想说声对不起你，你哭着说情缘已尽，难再续，难再续。哦，就请你给我多一点点时间，再多一点点温柔，不要一切都带走。就请你给我多一点点空间，再多一点点温柔，不要让我如此难受。你这样一个女人，让我欢喜让我忧，让我甘心为了你付出我所有。太棒了，好，谢谢。